黄姐啊，嘿，有个事儿我想问问你啊。啊，您隔三差五的带这么多东西去干嘛呀？我要说了你可不行笑我啊。嗨，看您说的。我爱人不是在那边电厂上班吗？他们那个电厂就在那后山脚下，周围也没什么商店，我就想啊，我带点东西卖给他们同事，也挣点零花钱。那你可够有经济头脑的。你可别说我投机倒把啊。嗨，看你说的。记了，我念名一个一个来啊。来，李小兰，暖瓶一个，张凤，这个是玩具熊，彭姐，哎，彭姐，哎，啊，这哎，这条秋裤是我要的。哎，黄姐啊，这条秋裤是我登记的吧？我也登记了，我等这条男士秋裤等好久了。姐，你看看你那小本儿。是是是，你们俩都登记了，我可能是我给忘了，我少拿一条。那是我先看到的，你咋不讲理呢？明明是我先拿起来的。我都等这个秋裤等了半个月了，我今天必须得要，要不咱们俩就一人一半。你是哪个车间的呀？这么霸道。四车间的木头，你去找我们领导吧，我在这等你。你哎，别！哎，你这样，你看他小，你先让给他，下次我一定给你带来，行吗？啊，你下次一定带来啊。不讲理。姐，你真够意思。哎，还有我要的大桶的海鸥洗发膏，还有老陈醋，您带了吗？哟，我这东西太多了，我忘了。这太多了，行。行，下次一定给你带上啊！谢谢黄姐。哎，是牧童吧？大佛，哎，看着像你。大佛，怎么是你呢？啊，我调到长途客运站来了。啊，你在这儿上班啊？是啊，上次你借我那钱来蓝县，就来这破地方。我听说这儿工资高啊。工资高有什么用啊？什么都买不着。买点什么呀？这些都没有，像这个海鸥，还有老陈醋，这儿的醋根本就没法吃，淡得像水一样。还有毛线，我还想织毛衣呢，黄姐她哪有时间给我挑毛线呢？姐，这样吧，你把这给我，我下回来的时候给你带过来。大鹏，你真够意思。嗯，那你收好了啊。姐，我今天晚上跟你睡。不行啊，你赶紧回你自己屋里睡觉，快点。姐，就睡一晚上，我就睡一晚上。哎呀，这么小的一张床，咱俩怎么睡啊？我睡这里边，姐。哎呀，你快，姐，我就睡一晚上，我发誓，就睡一晚上，行吗？我说好了啊，就一晚上。小祖宗。哎呀。姐，你说我们都多长时间没有一块睡了？好像从你参军以后，咱俩就没在一块睡过。姐，你跟国栋哥到底怎么样了？没怎么样啊，还那样呗，不冷不热，平平淡淡的。这爱情啊，就跟放风筝似的，绳放得太长了，风筝就容易飞。可是你放得太紧了，又容易断。像国栋哥这样的男人，你得慢慢来，懂吗？哟，你这没谈过恋爱，谈起这种事来你还一套一套的。没吃过猪肉，还没见过猪跑啊，这都是在书上学的。哎，小娟，姐跟你说啊，我现在可真的是一点压力都没给过他。姐，你就应该跟爸妈把国栋哥他们家那2000块钱要回来，咱们家本来就不应该要人家那钱。嗯，你说的有道理，
要是我现在把那2000块钱还给他，他肯定特感激我。哎，毕竟是2000块钱呢，可不是个小数目。姐，哎，你说是吧？还钱是还钱，你不能把这当成赌注啊。我知道该怎么做，赶紧睡觉吧。那我睡了啊。请进。建设呢？出去了吧？哎呦，瞧这乱的。你们知道他上哪儿了吗？他上广播站去了。他有可能是把东西落那了，去拿东西去了吧？对对对对，他也拿东西去了。啊。哎呦，累死我了！你还会这个呀？好了好了，你别动，马上就好了。不是，不是，你这记得对不对啊？我怎么看上的是红领巾啊？这。哎呀，没错，你照照镜子啊。嘿，这不《英雄湖南》里的于洋吗？美的你，哎，那你看不看我像王小棠？还像，哎，你要说你演女特务都不用化妆，讨厌。你来了，来找建设啊？那你们先聊，我先走了。李建设，你别忘了局里临时发那篇稿子，你再熟悉熟悉。啊，哎，我先回去了。这领带是他送的。哦，这不是过两天要到局里头去参加那个朗诵比赛吗？所以就是弄了这么领带。李建设，你是个骗子，人家都在我背后指指点点的，都笑我是个傻瓜。我还一直相信你，我相信你们是干净的。我为了给你买这条秋裤，我差点跟别人打起来。我真是瞎了我的眼睛，我怎么那么贱？我怎么那么贱？那么贱？那么贱？木头。你这么晚了要干嘛呀？别走啊！你只要能消气儿，你打死我都行。为什么这样对我？为什么？你只要能消气，打死我都行。为什么要这样？你这样我怎么回去见我爸妈？我就是为了咱俩能赶紧回城，风风光光的见你父母啊。小童，你误会我了，别哭了。你说咱们俩不能在这待一辈子吧？是，我知道王丽萍喜欢我。你别提他。啊，不提。你说咱俩一没钱二没关系，怎么能够调回去呢？我是想利用他对我的好感，先把自己调回去。然后回头他不要跟我结婚吗？我就跟他说，因为你付了人家牧童，你必须得给人调回来做一个补偿吧。如果他不把你调回去的话，我就不跟他结婚。这样的话，等你调回去了，咱们俩再一块跟他摊牌，到那个时候他想哭都没用了。有什么乱七八糟的？你不是在骗人吗？这怎么能是骗人呢？小东，我也不想多说了，你到底想不想回去吧？你说
如果想的话，你就按我说的做；如果不想，我也不费这个劲了。明天我就回九车间当我的工人，咱们俩就一辈子踏踏实实的在这儿。现在决定权在你，想回还是不想回？小童，你说我怎么能看得上王丽萍那样庸俗的女人呢？我心里只爱你一个人。先生，先生，你说的都是真的吗？真的。你不许骗我。不会骗你的，小童。先生。你不能说走就走啊！哎、妈，你让开！你要去，你要去哪儿？你给我让开！我手不让，你让开！你撒手！你撒手！走！放手！你们娘俩这又闹的，这是哪出啊？这是？哎，娟儿，拿大箱子干什么呀？我要离家出走。净说疯话，有什么事不能好好说呀？我还是那句话，你们必须把那2000块钱给人冯家退回去。你们本来就不应该拿那2000块钱，这吃到嘴里的肉能吐出来吗？我不管，你们要不把钱给我退回去，我就离开这个家。哎，得，你是我爸呗。回去吧。小童，有什么话你就说，没关系。姐，我知道我现在说这个不合适，我真的没办法了。到底怎么了？你说啊。我还是想让你去找找秦川的妈妈。我现在在这儿实在是待不下去了，再待下去，我不知道会出什么事儿。怎么了，小童？会出什么事儿啊？我不知道该怎么说，就是李建设。他现在想回城都想疯了，我真怕他做出什么事儿来。小童，自从上次的事儿，秦川他妈就……我现在要让人家调回两个人来，真的可能不行。要不你这样吧，你再等一等，等秦川回来以后。喂，木生啊，发什么愣呢？我没事，我现在去病房。哦，哎，你等一下，是这样的，咱们厂庆30周年呢，要搞一台职工文艺晚会，厂领导呢特别重视这台晚会的质量，还请了专业的老师来进行培训。咱们医院啊，就你有艺术细胞。所以院里开会决定呢，选送你去演出队儿。这可是代表咱们医院的啊，你可要好好表现啊。可我的工作……哎呀，这儿的工作我来安排啊。这样，明天你一大早就去厂工会报到，好吧？行了，走吧。突然间，从远处闪出了几个人影，转眼之间又不见了。说这些人时隐时现似闪电，灵活敏捷不一般，身上穿的都是伪军装，有短枪匕首插腰间，一个个身强力壮，精神饱满，跋山涉水走得欢。这正是志愿军化妆入敌穴，我们机智勇敢的侦察员。好，谢谢。好好好，想不到咱们电焊车间还真是人才辈出啊。哎，没想到这小曹还有这两把刷子。谢主任，谢主任。这个下边该谁了啊？文乐，文乐，来一个，文乐，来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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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儿跟你说。哦。哎，娟儿，你怎么不进去呀？英子，给你。这什么啊？你打开看你就知道了。娟儿，这是你大哥那个时候给我爸妈的2000块钱。娟儿，我真不知道该说些什么。我二哥那脾气你也知道，他决定的事儿谁说都没用。娟儿，英子，我知道，在你们所有人的眼里，我就是一根筋的傻瓜。你还记得，咱俩小时候被人欺负了，都是你二哥替咱们出头。在我心里，他就是个英雄。我那个时候就想，等我长大了，我一定要嫁给他，给他当媳妇儿，让他一辈子都守在我身边，保护我。我马小娟认定的事儿，永远都不会变的。不管他怎么对我，我就是对他好。别看他现在喜欢上那个木山，可是我觉得，那都是他头脑一时发热，是不现实的。总有一天，你二哥会知道，到底是谁真心实意的对他好。英子，别难受。我知道，你也是为我在着想。可是怎么办呢？可能啊，是我上辈子欠他的，这辈子来还吧。赶紧收起来啊，拿回去交给你大哥，我走了啊，走了。大哥，哎哎，这男生宿舍的进来，你怎么不敲个门啊？睡你的觉。有事儿啊？大哥，嗯，这钱是小娟让我给你的。这钱不是他从家里面偷出来的吗？马叔马婶知道这件事儿。这钱咱不能要啊，给人家还回去吧。大哥，你这也太死心眼了吧，这钱当初咱就不应该给人家。是啊大哥，咱家又不是有钱人，这钱得用在刀刃上。大哥，马家的情是我欠下的，以后我得日子慢慢还给他们。小娟能从他妈他爸那儿把钱要出来，一定费了不少劲。如果咱们现在把钱就这么给还回去，反而让人家觉得咱们家小家子气。哎，穆桐，咱们的宏伟计划已经取得了阶段性的重大胜利。我的调令手续已经办好了。那你什么时候走？可能也就一两天吧。别说，我不想让你走。小童，我也舍不得你。别哭了，你要再这么哭的话，我真舍不得走了。那你就别走了。咱们俩就在这儿待一辈子，哪儿都不去了。别说傻话了，小东。你说咱们俩熬到今天容易吗？来，吃点。小东，你就再忍一忍，咱们已经取得胜利了。王丽萍都跟我提结婚的事儿了。我不想听。我知道你不想听。可是我还是得跟你说，你还记得我们那会儿在城里的时候，你最喜欢唱那首毛主席的话我最爱听吗？我这几天一直在想你那个时候唱歌的样子，可
可是现在我们谁的话都不能听了，自己必须掌握自己的命运。王立兵他们家已经开始做家具了，亲朋好友也都知道了。我原本以为把你调回城里时间要半年以后呢，可现在可能要提前了，没准两个月你就能办回去啊。到那个时候咱们俩就可以永远在一起了。振生，你得答应我，你不能跟王丽萍那个。你放心，绝对不会那样的。我这里只有你，装不下第二个人了。建设，小童，建设，小童，今天晚上小林不回来，要不你就别走了。新婚之夜，到那个时候我会让洞房里头点满了红红的蜡烛，让我们永远记住那一刻。先生，木山，你好吗？一直没有给你写信，我最近的工作多，任务重，请你原谅。我知道，上次车祸后，我妈一直对你有成见。我知道你的心里很委屈，也能想象得到，她对你的态度一定很冷淡。我相信，我们的真爱最终会赢得她的认可。现在，无论我妈态度怎么不好，都请你多一些包容和忍耐。她毕竟是我的母亲，等我们结了婚，情况会好的。你就把这些不愉快当成是我们幸福路上的一道坎坷，迈过去，我们就胜利了。4月20号是我妈的生日，她特别喜欢漂亮的纱巾，尽管她很少戴，你买一块纱巾送给她，她一定会高兴的。喜欢喜欢，这鸽子是大补啊。大补是吧？这是信鸽，不是肉鸽，这能吃吗？神，你怎么说话呢？你这卖就卖，你还在这么说话？怎么少了两把？国栋来了，哎，快快快，屋里坐，来，哎，这你这是干什么呀？这是300块钱，是儿，您先收着，剩下的1700，你容我段时间，我慢慢还你。你看这个，你还是等你马叔回来，你跟他说吧。啊，这个钱，这钱我不是偷的，也不是抢的，都是我自己的。我见着马叔，我会跟他说的。走了，婶儿。哎，国栋，我不是这国栋。伙计们，再见了。想我的时候，就回莲花乡看看。
哪是我要的呀？是他非要给的。我找他去。哎，我的活祖宗！哎呦，你就不能消停一会儿吗？啊？你说，你现在就是找他去，又能怎么样？这上赶的可不是买卖。行了行了，一会儿就吃饭了啊，快坐坐。哎呀，行了，哎呦，我不吃了。这人们都说呀，这不撞南墙是不死心，你就是撞了南墙，你也不死心。我这真哪？我这真哪去了？哎，你干嘛去？回屋去。你这脑袋多亏是肉长的，这要是铁长的，你还撞火车去呢。贾玲同志过来了，来就来呗，拿什么东西啊？干嘛？怕头儿没饭吃？什么呀？昨天晚上做的带鱼。真够铁瓷，合着你们俩过的不是蜜月，是蜜年。去你的！我妈做带鱼，好吃着呢。一会儿你跟木山一块儿吃吧。木山在里边吗？在，去。你是不是还想着木山呢？你觉着我应该把他忘了？我的意思是，你想他可以，可别再犯浑啊。放心吧，我不会再干那种傻事，更不会让他受到伤害。听你这么说，我就放心多了。你也知道，木山是我最好的朋友，刚才那话你别介意啊。我是那种小气的人吗？木山能有你这样的朋友，是他的幸福。那你也不能光想着木山啊，你不找对象了，把他忘了吧。这事儿是能说忘就能忘的吗？那怎么不能忘呢？你要是有了另外一份感情，你专注的对象就会转移啊，到时候你对木山的感情自然就淡了。这道理还用我说啊？你师父给你介绍王科长的闺女，那女孩我见过啊，长得可好看了，来考虑考虑。哎呀，贾玲同志，实不相瞒，我这辈子怕是除了木山再爱不上别的姑娘。你这是何苦呢？你以为我想吗？睡了，刚刚躺下。小山呐，妈不是跟你说了吗？那夜大别上了啊！哎呀妈，你不要再干预我了。妈不是不让你学习，学习是好事，可是学多了，人就该木讷了。你还是把那心思啊，多用在你婆婆的身上吧。你看这半年多了，你婆婆那脸呐，还阴云密布的呢。给秦川写信了吗？嗯，妈，你别为我担心了，早点睡吧。哦，对了，你明天有时间上街吗？啊，怎么了？妈陪你一块儿去，你不是要给你婆婆买纱巾吗？啊，妈，我自己去就行了，买块纱巾干嘛这么兴师动众的？我自己去吧。你行吗？记住啊，别买太鲜艳的。对了，也不能买太老气的啊。知道了，妈，快休息吧啊。
进来。阿姨。陆山，你今天怎么来了？阿姨，今天不是您的生日吗？祝您生日快乐。哦，我从来不过生日，我们家也没这习惯。哎呀，都是军人出身，不讲这个。这个是我给你买的生日礼物，也不知道你喜欢什么，就买了一条纱巾。我一年四季都穿军装，哪有时间带它呀？那您出去疗养和旅游的时候可以带呀，您收下吧。好吧，我收下。坐吧。进来。阿姨。哎呦，白洁来了，来来来来，快来快坐。阿姨啊，生日快乐。祝您身体健康，永远都像这样年轻漂亮。哎呀，我满脸都是橘子皮了，还年轻漂亮什么呀？陆山来了。哎，阿姨，这个是我送您的生日礼物。你说你这孩子，你来了我就很高兴了，还送什么礼物啊？收下。您的生日我哪能空手来啊？秦川知道了还不得数落我呀？你看看。这个是我爸从广州带来的正宗的大品南珠，这么贵重的礼物我真不能收。瞧您说的，只有这样的珠子才能配得上您的高贵气质。是吗？我给您戴上啊。好了，来。哎呀，阿姨，您戴上真是太漂亮了。这项链像我们小年轻都穿不起来，是吗？当然了，不信带您照照镜子去啊！行行，照照镜子，来。哎，女生，你看阿姨戴这条项链是不是特别漂亮？啊，是挺漂亮的。阿姨，这条项链戴上可就不能摘了，不然我爸妈该说我了。好，我不摘，那我就先谢谢你。改天我一定登门拜访你父母，去当面感谢他们。太好了，阿姨，他们这几天都念叨您呢。下不为例，以后啊可不能这么破费了啊。哎呀，这哪是破费啊。阿姨，说实话，这项链我实在想不出有第二个人能佩戴它了。哎呦，你这小丫头真会说话。今天中午啊，让厨房多加几个菜，再把你亲妹妹那个茅台酒拿出来一瓶，咱们呢好好乐呵乐呵。好嘞，我啊再亲手给您下一碗长寿面，这是我特意跟我妈学的。哟，你这小丫头还真有心思的啊。啊，没什么没什么没什么啊。阿姨啊，对不起啊，我要去接班去了。哦，你该忙去忙去吧啊，走吧。再见啊，木山。再见。嗯，阿姨再见。哎，再见。木山好像有点不太高兴。他有什么不高兴的，整天愁眉苦脸的，看着就晦气。刚才我是不是有点冷落他了？哎，你这傻丫头就得这样，要不然这样就像苍蝇一样撵都撵不走。回城已经半个月了，
我时时刻刻的都在想着你，牵挂着你。我已经向他提出我们的要求了，他起先没有答应，但是在我强烈的要求下，他动摇了。牧童，你一定要对我有信心，我们的曙光就在前方。进来吧，牧童。大风，你要的这个煤油炉、暖水袋，我都给你带过来了，我给你放这儿了。水杯子碎了。啊，我刚刚要倒水，不小心就摔了。怎么了？不舒服啊？我胃有点疼。那我带你到医院看看吧，胃疼不好，让大夫看看。不用了，这儿的医生还不如我呢。我那个抽屉里有药，你帮我拿过来吧。那个，这个抽屉吗？嗯。你在这等会儿啊，我去给你打点水啊。我了，我以为是护士长呢。哎，你怎么来了呀？今天不是你的班啊？怎么了？是不是那几个没评上先进的常师傅嚼舌根了？别理他们，你出勤率最高，业务最好，就该评你。你就装清高了，就装文化人了，怎么着吧？别理他们。怎么了？来，把药吃了吧。你快走吧，要不然就耽误你发车了。没事，我今天呀，在厂门口一直等你来着。我一直见不着你，我估计你就是有什么事儿。那个，不行的话，晚上得让食堂给你做一点面吧，胃不好少吃点米。我知道了，你快走吧。要不你把你们家地址告诉我，我让你爸爸妈妈过来看看你。不用，不用告诉他们。那你一个人？没事儿，我吃了药就好了。在外面吗？报喜不报忧。钱够吗？够用，我们这儿的工资不比你那儿少。行，那你一个人就注意点啊。嗯。赶不上发车了。啊，行，那我走了啊。后天我们车队还过来，到时候我会过来看你的。煤油炉我都给你装好了，你到时候用的时候注意点安全啊，最好能拿出去，这煤油炉一烧了以后有味儿。走了啊，再见。再见。从他们家出来，我就不知道该去哪儿。
走着走着就到医院了。你说我该怎么办？他们怎么能说那种话呢？怎么能这么对你呢？那是人说的话吗？我以前一直以为你找到了秦家这样的家庭就是找到幸福了，真是没想到。其实你和小曹才一直是我羡慕的。去记忆。